蛮喜欢他把音乐的部分跟戏剧部分结合的方式，就其实我们每一首歌曲都在说一个故事。我有一只小毛驴，我从来也不骑。有一天我心血来潮，骑着去赶集。我手里拿着小皮鞭，我心里真得意。不知怎么哗啦啦啦，我摔了一身泥。究竟青春是我们想的这样，还是一些歌把青春唱成了这样？就是说，我们到底理解的青春，有的时候你是跟那些歌是分不开的。最好的安排，与其渐渐地失去自己，不如把手放开。你到最后你真的分不清你的青春跟那些歌就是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是不是真的有这么惆怅，真的有这么忧愁，真的有这么悲伤，你有时候你也恍惚了。渐模糊在熟悉的街角路，哭得像小孩那首歌，其实当时要录的时候我心里蛮排斥的，很多东西都是内心的情绪的一个发泄，去唱它就当时的那些痛，你就又把伤口割开一次，然后重新体验一次那个痛苦，然后唱。我哭得像小孩，以为你其实，因为我小时候真正在我初恋的时候，我真的是在听周杰伦的第一张专辑，我记得会放 Walkman 在耳朵里面，然后就在校园里面走来走去，然后享受一个人的那一段时光，然后就时不时会看看初恋男朋友的那个课室，看他会不会在里面或者在操场上游走，看看他会不会突然之间下来打篮球，那一种感觉。当爱人与不吃掉想安静的思考，有些人在舞蹈，我跟着传唱远方的民谣，想象跟着穿越未来的海报，手拿描述这一生的电影票，有你参与的拥抱对于我很重要。